据央视最新报道，我国 GF-22 超高速风洞曝光即将建成，目前正进入安装阶段。该项目于2018年3月启动，该项目要比我国目前的 GF-12超高速风度驱动能力提高10倍。针对天地往返技术领域的新飞行器，它的建成将解决超高速飞行技术试验研究问题。据悉 ，GF-12超高速风洞已处于世界领先水平，可复现5至9倍音速飞行速度，美国的风洞可复现7倍音速飞行速度，而我国即将建成的 GF-2超高速风洞可复现30倍音速飞行速度。而 GF-22超高速风洞是为了助力天地往返系统，如果试验成功，可把发射卫星的航天器的费用省掉90%。未来不仅是军用和民用，前景都十分广阔。超高速风洞作为新一代飞行器的摇篮，我国的多款先进的战机和导弹都在此进行过研究，但 GF-2超高速风洞更具针对性。根据央视的报道，有2款先进的飞行器正在研究，这2款飞行器可能将肩负中国未来几十年的国防任务。根据此前我国那些过于先进无法展示的重大科研项目，我们可以猜测出水平起降空天飞机和高超音速飞行器已取得了进展。通常我们坐飞机为 0.8 倍的声速，战斗机可达到 2.5 倍声速，而高超音速飞机将以5至10倍的声速在大气层飞行，1-2个小时将飞遍全球。一旦这种高超音速飞机研制成功，那么将是跨时代的进步。我国研制的东风导弹、动1、动2反卫星武器都依托先进的风洞技术，而 GF-2超高速风洞今后研制出了新型武器，将是我国在尖端武器方面站在制高点，可对敌人进行降维打击。天下武功唯快不破，面对美国的不断挑衅，我们适时的对外展示科研实力，无非是想告诫他们，美国引以为傲的科技实力正被我国赶超。如果美军还沉浸往日的装备光荣册里，那么等待美国的不仅是失败，还有套国的羞辱。不知美国看到以后会作何感想？如果任何一种比美国领先的技术都被认为是威胁的话，那么美国可能患有迫害妄想症，应该及时的去医院进行救治。中国是基于自身发展而进行的研究，不能被美国军方利用为攻击中国的舆论武器。我国军事专家王云飞指出，在风洞技术领域，我国领先美国和日本10年以上。虽然我国风洞技术已领跑世界其他国家，但我们依然会保持谦虚的心态，与他国互相学习。众所周知，美国一直都将中俄视为其霸权主义道路上的绊脚石，而为了维护美国在全球的霸主地位，在拜登政府上台之后，便开始拉拢盟友们对中俄进行了一系列的打压制裁行为。最近，就在德国总理默克尔访问俄罗斯的当天，美国又选择了主动出击，企图用制裁大棒来对俄罗斯发起挑衅。据新华社报道称，在8月20日，也就是默克尔访俄的当天，美国白宫对外宣布将会对9名俄罗斯个人和2名实体进行制裁，同时还有2个俄罗斯国防部的科学实验室也将被纳入制裁范围。而美国方面实施本次制裁的理由，则是所谓的纳瓦利内事件、北溪2号项目和俄罗斯研制化学武器。对此，有分析人士指出，美国为了能够再一次制裁俄罗斯，也真的是没招可出了。要知道，在今年3月份的时候，美国政府就已经以所谓的纳瓦利内事件对俄罗斯实施了一系列的制裁措施，而现在他们又来炒现饭，对俄进行挑衅，实在是毫无新意。至于北溪2号项目，我们都知道这只是俄罗斯和德国之间纯粹的商业项目，但是现在却被美国当成制裁俄罗斯的借口。需要注意的是，在此之前，拜登曾承诺，只要俄德能遵守诺言，美国将不会轻易的制裁北溪2。可实际情况却证明了，美国为了能达到打压俄罗斯的目的，已经没有任何信用可言了。针对美国毫无底线的制裁行为，战斗民族肯定是不会屈服的。俄外长以及俄驻美大使已经猛烈地炮轰了美国，在这里我们就不一一赘述了。而值得我们关注的是，中国在俄罗斯遭到美国的又一次制裁时，及时做出了表态，且意味深长。据环球时报报道称，在8月23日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我国就美制裁俄罗斯一事进行了明确表态。中方认为，美国借助纳瓦利内事件对俄实施单边制裁是毫无道理可言的，因为这件事属于俄罗斯的内政，美国根本无权过问。其次，利用北溪2来发起制裁，是美国根据国内法对2个主权国家之间正常合作的无理破坏，是蔑视国际法和国际规则的具体表现，同时也展现了美国的霸权思维和霸权行径。这种行径注定会遭到世界唾弃。综上，我们可以看到，中国的表态都是基于国际规则的角度出发的，虽然有拉偏架、为俄罗斯打抱不平的意思，但每句话却都是有理有据，直戳美国的肺管子。因此，我们可以说，中国的这次表态的确值得国人鼓掌，因为它不仅是维护世界正义，更是对美国霸权主义的一种反击，同时也让西方国家看到，在面对西方霸权欺凌时，中俄始终将会肩并肩、背靠背的一起去面对。
据环球时报的消息称，印军某侦察队日前在位于旁遮普省帕坦科特的马蒙军营进行体能训练时发生了意外。在进行全负荷10公里武装越野时，参加训练的142名官兵中有34人中暑导致累晕，1人送命，至今还有4人处于抢救中。本来该项训练就考虑到了炎热天气这一缘故，已将计划提前到上午9点开始，可最后仍然产生了这一悲剧。毫无疑问，印军这次又闹洋相了。可以说，这一场训练惹出了大祸，将印度军队内部的问题充分暴露在了外界眼中。首先是印度军事管理部门的不负责任态度。尽管耐力跑时间因为考虑到了天气被重新设定在了上午9点，并非一天中的天气最热的时候，但从34人中暑的现象来看，气温绝对不会低到哪里去。其次，军官们的不作为，要知道这可是34个人中暑，而不是3、4个人中暑。按理来说，各把2个中暑情况都还正常，可人数一旦上了2位数，训练组织者就应考虑停止训练，避免出现如此重大的事故。然而，考虑到印度军队中严苛的等级制度，军官们显然没有把士兵们的安全放在心上，自然也就不在乎多少人中暑了。不过，上述2种问题虽然严重，但并不致命。致命的是印度军队的战斗力问题。众所周知，身体素质是世界各国军人最主要的训练项目之一，而且无论哪一个兵种都要经过一定的体能训练。一旦这些印度士兵拥有足够的体能，意外就不会发展到这样的严重程度。举例来说，武装5公里越野是解放军基本训练科目之一，在这个项目中，每个士兵携带的负重最少都有20公斤，而这样的训练，有的部队甚至1天2次，从中足以看出解放军对体能有多么的重视。看到这儿，可能会有朋友觉得，印度士兵顶着高温高湿的环境出来训练，出点差错也是正常的，没必要嘲笑印军。但要知道，敌人不会因为酷热潮湿而放弃进攻，相反，绝大多数战争正是在恶劣的天气下发生的。俗话说得好，夏练3伏，冬练3久，这种说法在军训中也同样适用。军队是要挑选出极端的天气去练兵，这样才能练出一支强悍的部队。看一看区区10公里就满地躺着的印军，就这还想打败解放军，这不是被事实打脸吗？而且这10公里拉练还不是武装拉练，从一枚曝光的图片来看，就是穿着作训服跑的。看到印度陆军如此的不堪，就连印度网友都忍不住悲叹，称这怎么跟解放军打仗？在8月13日，日媒共同社在报道中提到，日本防卫省方面判定，未来太空层面会展开一次激烈的军事较量，加强自卫队在太空方面的作战能力，将是日本未来的发展方向。因此，决定新组建一个第2宇宙作战队，针对卫星网络的惊恐、阻碍为主要目标。按照日媒方面的透露，这支新组建的第2宇宙作战队和去年5月份组建的宇宙作战队一样，是使用电磁波干扰技术，尝试瘫痪、屏蔽、控制、摧毁目标人造卫星。算上完成组建时间和训练时间，预计会在2023年前后部署在冲绳和长崎地区。需要注意的是，日本在1年左右的时间里组建2支太空部队，口头上的说辞却有着极大的差距。在去年的时候，中美博弈尚未走到如今地步，日本对于太空部队的组建也仅仅是表示这是监控太空垃圾对人造卫星造成伤害，结果到如今，第2支太空部队却成了主要针对人造卫星进行防御。可以说，日本这一种反常深刻反映出了其在未来全面战争中的一种考量。从2支部队在部署情况来看，全部是面向日本的西南方向，也就是面对中国方向的部署。而在现代战争中，不论是卫星制导，还是敌情侦察，亦或是内部紧急通讯，卫星都起到了无可替代的作用。日本的这种战略部署释放出了一个强烈的战争信号，目标就是瞄准中国的卫星网络。一旦中美在亚太动手，日本将作为美国仆从部队，侧面干扰中国的卫星网络。我们都知道，自日本投降2战结束之后，日本有过一段快速的经济腾飞期。尽管美国在广场协议中直接打断了日本的经济支柱，以至于到如今日本都没有缓过劲来。在这场漫长的停滞期，日本右翼势力抬头之后，就一直谋求军事正常化，将航母包装成直升机航母，也是日本右翼一个十分典型的伪装行为。日本如今的行为说白了就是又一轮赌上国运的豪赌。未来的中美博弈中，美国一旦取胜，在亚太重新拿到统治权力，必然会对亚太的利益进行重新分配。尽管大部分利益会归于美国，且出现一个美国亚太殖民地，但是日本却可以凭借着在战争中的扩张，拿到一个亚洲总管地位，捞点汤喝。随着周边国家的快速站队，可以说全面战争距离中国并不遥远。